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是 Timo 开箱。最近经常看到 Timo 的广告，我上去逛了一下，发现家居类的产品很实惠，价格很便宜，实用性非常强。那今天呢，跟大家展示一下我订的这些小东西，包括厨房、清洁、浴室和几个包。东西多，时间少，每一个产品呢，我大概说两句，产品的价格会显示在屏幕上，产品链接呢也会放在视频的说明框给大家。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视频，记得点赞、订阅和转发。我们开始吧。好，那我们就从厨房先说起，因为我们厨房的东西是最最多的。首先呢，我看到的是这个东西，就是可以把那个蒸的碗啊或者碟子呀、啊、从那蒸锅里面拿出来的这个小抓的这个手。那除了这个之外呢，还有这个东西，它像一个钳子一样，后面这儿有一个口，然后你把这个口打开之后，这儿就可以夹这种热的这种碟子或者是什么的。然后我也夹一个这个给大家看一下啊，夹一下就是这样子，非常夹起来特别特别的稳，就这样子的。它这口这里面有这种橡胶的这种垫子，垫子夹上之后特别的稳。你看，如果夹一个碟子呀，或者是比较中等重量的一个碟子，或者是比较烫的一个碟子，这样夹就可以了。从蒸锅里面拿出来，用这个夹子就可以了。那这两样东西在亚马逊或者是亚洲超市也都能找到，但是价格呢就贵一些了。在 Timo 上面价格是非常便宜的。那还有一个就是我今天所有拿到的这些产品呢，90%以上都是有英文标识的和英文包装以及英文的操作指南的，就说明它是专门是针对外贸，也就是针对我们海外市场的。质量而言，像这种小东西在我们的厨房里面完全够用了。第二个产品我找到的其实是类似的这一类的产品，就是削土豆泥的这种。但是我今天选的这个呢，它这个口是这个样子的，就是它是有一点点这个弯度的，我是想用它来削那个胡萝卜，把胡萝卜削成薄片来炒着吃的。如果你想削土豆的皮，你可能需要找不同的那种弯度或不同的长度。它是完全不锈钢的，颠起来也是重重的。那这类产品在 Timo 上特别特别的多，如果你需要你去 Timo 买，非常的便宜，非常的划算。接下来这一个，那这个呢是这种夹子和这个厨房用的这种剪刀，感觉是用来做韩式烧烤呀，或者是切肉啊什么的。我觉得这个剪刀切肉应该是非常的 handy， 因为它这个剪刀的这个口啊，它是锯齿的，大家可以看到它切薄肉片非常非常的方便。那我大概剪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哈，非常的 handy， 这个剪刀还不重，挺轻的。那另外呢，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剪刀这里其实有这个小牙的，比如说坚果类和海鲜类的壳就可以用这里去夹，非常的方便。另外呢，大家注意这个剪刀这个地方，它还可以用来开啤酒瓶盖或者是类似的瓶子的瓶盖，非常的方便，非常的 handy。 所以这两样在厨房非常的有用，值得投资。好，我们接下来看这个东西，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这是干嘛的，是用来洗菜的。如果你经常吃 salad 的，你会知道这个东西非常的有用。洗干净之后呢，一般菜叶子上都有水，你把它放到里面去，然后呢盖上，对，就这样抓着这个地方，然后你转它，你看到没有，你转的时候它那个水就甩出来，甩到最外面这一层，然后它这个 salad 的这个叶子呢就特别的干爽，你吃的时候就不会水唧唧的。而且这个小网呢可以拿出来，如果你洗菜的话就这样洗菜也很方便。所以这个东西呢真的是非常的实用，如果你夏天吃 salad 的比较多呢，这个东西你需要一个啊。接下来木头的这一套包括两个这种炒勺，一个尖头的，一个头稍微圆一点的，像这种炒勺短一点的这个勺和这种长一点的这个勺，这个用来舀米饭什么的非常方便。还有这种汤勺，它这个是一套的，一套里面总共有1、2、3、4、5、6、7件，还有一个这种是漏勺，这个有漏的这种。然后这个是舀一点点汤，比如说你炒菜的时候你想尝一下，或者炖菜的时候你想尝一下，非常的方便。这种木头的其实比较难找，尤其在美国的超市也都是一个一个卖的，卖的也不便宜。我回国的时候在华联有买过，29.99块人民币，就这么一个，我觉得就是有点贵，但是没有想到在 Timo 上面有这么一套的。如果你喜欢用木头的炒勺的话呢，这个非常的有用啊。这个东西是一个网红的早餐机啊，它这种涂层呢叫做 granite 涂层，就是花岗岩的涂层。比如说我们小孩子想吃早上吃汉堡啊什么的，有汉堡的那种面包，圆的面包，你把鸡蛋打在里面，放一点黄油啊什么的，就特别的方便。然后它这个底呢是平的，你放在任何的炉灶上面都可以用。它颠起来那种感觉就好像是在 Target 或者在 Home Goods 20块钱左右的这种锅，手感特别好，防滑，而且呢真的还是蛮实用的啊。那接下来还有这个东西，我觉得很多人都会需要。这种纸呢是放在我们空气炸锅里面，比如说你里面兜一点土豆啊或者是肉啊或什么的，如果说这个那个 container 比较深的话，你直接把它陷下去用这个纸就可以了。那这个纸如果你想烤一些小的东西，小的饼干啊，平铺在上面烤东西也非常的方便，就是它其实是一个平的，它被模具压成了这个样子而已。那这一个包装里面有100个，足够能够用一阵子了。空气炸锅和烤箱里面用的这种烘焙纸
置。那这个产品呢，是一个塑封机，也可以抽真空的。我试了一下它的这个塑封的这个功能，非常的好用，就是手这么一捏，7秒钟，整个就塑封起来了。我塑封了一个这个东西，给大家看一下哈，就是这个，你看。这个火锅底料，这个火锅底料把它塑封了一下，就是塑封效果特别特别的好，就感觉是那种工厂用的那种塑封机的那种简易版本。然后它这个呢也可以抽真空，但它抽真空的功能只限于小范围的哈，不是那种很大一个袋子你可以把它抽真空，它是一个比较小的，比如说你在抽真空这个袋子的时候，你需要把那个气大部分都挤出去，它很快就抽好了。它是一个小型的家用的小机器，非常的实用。我这两天试用了一下，我觉得还蛮 handy 的。那这个机器也只有两个 button， 非常好操作，非常方便。那接下来这个呢，有一点点奇葩，有一点点大妈，但是我觉得这个东西还真的挺有用的。因为有的时候我们去买东西的时候搞不清楚这个磅和公斤到底是怎么算的，有的时候突然就有点糊涂，尤其是我们刚从中国过来啊或者什么的，在这个计量方面呢就稍微有一点点，就是说哎，我真的很想知道到底 exactly 是多少。因为有的时候你需要去看 recipe， 你需要去照着这个食谱去做，你想买 exactly 就这么多，这上面有显示公斤和磅，然后你拉的时候呢，它是不是那种弹簧拽下来的，它是靠这种压力这个 sensor 在里面，然后让它的这个去变动，然后它是液晶的显屏，非常的方便。那现在显示的是摄氏度27度，华氏呢是81度，也非常的方便。那这个秤呢给有需要的朋友们啊。接下来还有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它上面写的是 cooking machine， 应该能打碎的东西很多，比如说蒜啊、香菜呀、葱末呀或者什么东西的。它呢是有一个充电口的，里面比如说你的蒜啊、香菜呀，或一些小的东西你切起来太麻烦，你就充电。电充好之后，你就在上面这样摁一下，对，然后它就把它打碎了，非常的方便。如果你在厨房里面经常会做一些香菜啊、葱啊或者是蒜啊什么的，你切起来觉得特别的麻烦，你用这个东西非常的方便。接下来还有一个这个东西，我觉得这个东西挺有用的，挺好玩的。那这个东西呢是我们清理微波炉的，这应该是叫什么 Angry Mama， 这塑料的一个产品。就怎么用呢，就你把它打开之后，它其实是一个小的 container， 它有一个线和这个刻度，水和醋是1:1的，推荐用白醋哈，因为白醋也特别的便宜，放到微波炉里面7分钟，然后你等大概1到2分，当你把微波炉打开的时候，微波炉壁上的那些东西就特别特别的好清洗。那接下来我们这里刚好有厨房的毛巾，厨房的这种清理的这种毛巾真的是很有必要。当你清理完之后呢，你把它挂起来，它自己晾干了，而不是说我们平时现在很多用的这种，就是要把它塞在哪里或挂的时候不是特别好挂，或者搭在哪里也不是特别的好看，挂起来呢会比较好看。擦东西尤其是厨房的油腻啊，特别容易擦得下来。那这个除了厨房用之外呢，你挂在那里，小孩子擦擦手也特别的方便。好，那是这个哈，这个我觉得真的是非常的划算，这么多，而且它的质量做的挺好的。接下来厨房里面还有这个东西非常的有用，大家看是不是很像我们以前的那种小阳伞啊什么的。我看到这个东西，其实我们之前在我的频道里面有推荐过哈，如果你在户外去吃饭，有的时候会有苍蝇啊、虫子啊，它可以把桌子上的食物呀、水果啊什么的这样罩起来，尤其是在夏天的时候。而这个东西真的是超便宜，它做的也非常的好，非常的轻巧。这个是我用来夏天的时候带 salad 的时候的装这个 sauce 的，然后你就把这个盖子，它是跟这个盖子是连在一起的，你就把它这样装起来就可以了，这样也非常的方便。你看一个这样一个小盒子，孩子们画画用的那种颜料，我也可以用这个小盒子装起来啊。总之这种小盒子装这种小的东西，收纳一些小的东西非常的方便，所以这个盒子我非常的推荐啊。那接下来厨房还有什么东西？厨房用的钢丝球，这个不用我多说了吧，这一个钢丝球里边有4个，价格非常的划算。如果你需要买什么东西，家里刚好缺钢丝球的话，你把这个 filler 把这个加上去，它一起给你送过来，非常的方便。这个东西我订到的真的是非常的开心啊，就是厨房里面用来滤水的这个东西，我试了一下，我们家厨房的这几个都可以用。这种厨房 sink 里面用的这种滤网其实是非常非常必须的。很多人说哎，我不用，我清理干净就可以了，但是有的时候我们的管道被堵啊，就是因为平时不注意有一些小东西进去了，所以这个东西非常有必要，你滤一下清理一下，你的管道就好维护很多哦。接下来厨房还有一个这个东西哈，我特地订了一个这个东西，它这个下面这里呢是它是砂纸。如果说你们家的墙面不齐啊或什么，你用这个砂纸也可以，但是我想用这个呢就是清理锅底啊，还有一些不锈钢的一些有一点锈啊，或者说是灶台啊什么特别难清理的一些地方，也不怕 scratch 的地方呢，我会用这个东西，因为它是砂纸，它肯定会 scratch 的。所以呢在清理锅底的时候喷一些洗涤剂，或者是再放一些 baking soda， 我就用这个 scrub， 锅底的油腻就比较容易被洗得干净一些。接下来说到清洗，有两双手套，一双是这种有点像这种颜色的粉红色的这种手套，就橡胶手套。这种橡胶手套在亚洲超市啊或者是一元店啊或什么都有的卖，但是这个质量非常的好，价格确实是很便宜。然后还有一个这种手套，就它上面有这种小钉钉的这种手套，
这个手套用来就是直接洗碗啊或什么的，你就直接可以用这个手套来洗的。那这个我也是在 Temu 上面订的，我之前在亚马逊上买的那个超大的，但是它这个呢没有那么的大，特别好戴上去。因为我们亚洲女生的手还都蛮小的，所以这个东西戴上去之后清理啊什么特别的方便。还有一点呢，就是它这个橡胶特别的柔软，捏上之后手感也非常的好。像这种橡胶手套厨房一定要有，但是呢不要去买特别贵的，因为这种东西属于消耗品，很快用一段时间它就磨损了，买贵的划不来。我觉得这个东西蛮有意思的，这个东西它其实是扣在这个地方，你看大家可以看，它是一个垃圾桶，刚好是可以扣在那个抽屉的那个口上的。比如说你在这个表面切菜剪菜，剩下的垃圾呢你就可以把它丢到这个里面来，然后你不用的时候你把它这样收起来就可以了。它这里是橡胶的，这样可以拉的，很方便对吧。我觉得这个东西还真的是蛮不错的，用完了之后把它倒掉就可以了，就是一个简易的这么一个小的一个垃圾桶，它可以这样挂起来的。好，接下来就是筷子叉子和勺子的这一套餐具。那这套餐具呢包括这个勺子还做得蛮漂亮的，然后金属的筷子，然后还有一个这样子的叉子，做得非常的精巧。小孩子们可能会去夏令营啊，或者是短途的跟家里人出去旅行，带一套这种餐具啊，非常的方便，非常的环保。接下来这个东西哈，这个东西我想订过来看一下这个东西到底怎么样哈。这个东西很搞笑，它是一个小的豆浆机，只能打一杯豆浆，很方便呢、啊、我就是用它来打了一杯豆浆，而且还是干豆子直接放进去打的，半个小时就打好了，很方便。国内的一些电子类的小产品做的非常的 fancy， 尤其这种厨房的这种小东西啊，做的真是五花八门，非常的多。我是特别有意的去订了一个这个东西，我真的很想知道它用起来怎么样，没想到它用起来还真的挺好的。正常的一杯水的这种一杯豆浆吧，你把水倒到那个 max 就基本上可以了。比如说你单身你想喝豆浆的，这个非常的实用，它还可以把水加进去高温让它旋转去清洁，很方便。所以这个豆浆机呢推荐给单身的小朋友们。厨房这件大家可能都会需要，是一个围裙，我戴了一下我觉得这个围裙还挺好用的，中间有这么一个兜，还挺实用的。它这个材料用的很好，防水的哈，平时我们戴啊用啊什么围裙也是必需品，你可以去看一下，看这个围裙你有没有喜欢的。接下来我们说浴室和收纳这方面的吧。那浴室呢，像这种这个是放香皂的一个小盒子，我们在北美啊经常看到做的特别漂亮的那种放香皂和肥皂那种盒子，那种特别好看的很多都不是特别的实用，那这个呢非常的实用，那这个非常的推荐。这个东西是挂在那个门上面，就是挂在那个门上面，这样给大家演示一下，就挂在门上面，然后挂衣服或者是挂包的。门的背后呢我们一般是需要把它利用一下，门后面挂一些衣服呀或者书包呀什么的，房间的自己的门上面挂一点东西啊，门打开之后呢也不会太挡视线。所以这个东西它质量做的还蛮好的，它来的时候呢就是这么一个钩子，后面有四个这种螺丝，你用螺丝把它钉起来就行了，还特别的 handy。 那我在亚马逊上 IKEA 都有看到，但是 Temu 是最便宜的。说到这个洗手间，这个拖鞋是我给我儿子买的，结果我没有看号码，我直接订了，结果特别的大，我老公现在在穿，他特别的喜欢，就是一个有点像是一个大鲨鱼还是什么的，然后脚趾头呢就可以从这儿出来，特别的好玩。那这个拖鞋呢质量非常的好，穿上也特别的舒服。还有一个这种拖鞋，这种拖鞋在夏天呢，比如说你度假或者平时穿一穿就非常的舒服。那我讲一下这个拖鞋它的质量是什么样子，因为像从十几块到几十块都有，那这个质量呢它就相当于是我们平时去 Walmart 或者 Target 的那种质量，它比较软比较轻，穿起来很舒服。然后大家去对比 Target 或者是 Walmart 的那种质量吧，反正大概就是这样，它的价格非常的划算。看清楚号码然后下单，这种东西不会失望的。洗手间还有这个东西，就是脚下面踩的这个可以帮助你吸水的这个东西，我选了这个灰色的，我觉得这个灰色的特别的漂亮，它的质量也非常的好，全英文标识的，这种应该是出口类产品，如果你需要你去 Temu 买最好的价格。那好，说到洗手间呢，我在洗手间经常还会用这种夹头发的夹子。那这个夹子呢我要跟大家讲 exactly 我在亚马逊上有买过一模一样的，那我很想知道在 Temu 买到的跟亚马逊上买到的有多大的差别。反正 Temu 的价格是非常非常的便宜，然后我买到之后我发现质量没有差别，真的是一点差别都没有。所以呢非常推荐，如果你想买这种夹头发的夹子，那这个就这个产品非常的推荐，它质量确实非常的好，很硬很结实。后面一直放的这个哈，这个呢是一个非常简易的一个鞋架子，我们家的鞋架子都很大哈，放在门口的那种鞋架都非常的大，但是我为什么会选这种小的鞋架子呢？ baby 的房间也需要鞋架子，或者说是放一些 baby related 的东西，他自己的鞋子呀或者说他自己的一些包啊或者什么东西就放在这个小架子上面，特别的方便。 OK， 如果说你住 apartment 或者说你的空间本来就比较小，你就用这种小鞋架子其实也就够了，大家可以看一下，因为你用这个鞋架子能够放鞋子或者能放一些小零碎的东西就可以了，你不需要用那么重或者是那么贵的东西，就是说它防水好清理，而且它整个
个这个东西非常的轻。再来说收纳，收纳呢有这种东西，像这种收纳的这种小东西，软的可折叠的这种小东西，在亚马逊啊或者是 IKEA 这种东西都特别的多。自己的小东西，比如说袜子啊什么放在这个里面，或者是你还可以放内衣啊什么的，像这个比较大的，这个就可以放内衣，收纳起来就特别的方便，一个盒子可以放很多很多。像这个的话，比如说可以放内裤啊、袜子啊什么的，很方便。那现在这个季节刚好是换季，天气呢慢慢的变热起来了，冬天比较厚一点的被子啊、床罩我们都要收起来了。我找到了这种专门用来收纳被子的这种软箱子，然后呢，它打开之后呢是这个样子的，把拉链是可以这样拉开的。对，打开之后是这个样子，就是你把你厚的被子啊什么的就给它装进去，装进去之后呢，塞一点薰衣草包。我之前有跟大家讲过说，你如果放薰衣草包或者是红杉木啊什么的，你放在几个角上不容易有异味，然后呢保存的也会比较好。收纳类的还有一个这个其实是我们洗衣服的时候可能会用得到，很多人在找这种就有点像一个小滚筒一样用来洗内衣的，它这里有一个小小的这种骨架哈，侧面这里有个小小的这种骨架，所以呢当你打开的时候，你把内衣放进去，然后洗的时候呢放到这个兜子里面，洗的时候跟着洗衣机里面其他的东西一起洗，它不容易把内衣给揉的变形了，因为它有这个圆的这个在。我们最近呢会把冬天的一些衣服给挂起来，像这种单个的一个衣服袋子非常的实用。前两天我的好物推荐视频里面有跟大家推荐过然后呢我在 Timo 上面找到了特别划算的特别便宜的这种，就是你可以买好多，然后价格真的是很便宜，尤其是你冬天的衣服比较贵啊，像什么羊绒大衣啊、羽绒服啊，或者是带毛毛的那种衣服啊，单个的把它存起来，冬天的时候继续再穿衣服的保存会非常好。因为我们冬天的衣服其实还都是蛮贵的，花了挺多钱买的，所以在换季收纳的时候就要把它用心的保存起来。它是半透明的，其实你透过这个袋子你也可以看到你里面存的是哪一件衣服，好保存好识别，非常有用。冬天同样长短的衣服一起套起来的话，它有一个这种立体的，有点像是一个立体的衣柜一样的这种袋子，你可以看到撑子的这个地方，撑子的钩出来的这个地方它是开的，也就是说你可以在里面放1、2、3、4、5、6、7、8、9、10、10件衣服，然后用一个套子这样把它套起来。就是你如果有很多件长大衣的话，那这个就非常非常的实用。它是一个有轮子的这种 laundry bag， 我把它装起来之后，我儿子一眼就看中了，他说，哎，妈妈这个东西真的挺好看的。这东西是挺好看的，而且它这个设计整个看起来很简洁，看起来还蛮高档的，下面这个轮子滑起来非常的顺，然后还有这个轮子呢，这轮子里面还有一个轮子，其实你可以把它停了或者是把它打开这样子。这个 laundry bag 比我在 IKEA 看到的要好看，它设计非常的好，而且价格也不错，所以这个非常的推荐哈。接下来这个是羊毛的球球，这个是放在烘干机里面让你烘干的东西更加的软更加的舒服。这种羊毛球非常好用，比如说你在洗你自己的浴巾的时候，浴巾扔进去，你想让你的浴巾更加的柔软更加的舒服，能让正在烘干的纺织品的那个 fiber 它的那个纤维打开更加的舒服。这种羊毛球它是天然的，不含化学成分，所以不会对皮肤造成刺激，那这个非常的推荐，非常的方便，洗衣房必备。好，那我们收纳的东西都说完了，我们开始说一下我手头的订的这几个包吧。首先呢是这个包，我们家有一个比较大的那个大篮子的包，订了一个这种中等的这个篮子的包，这种包非常的实用。比如说你平时拎个什么东西，像我老公现在去打球，我老公把他的运动鞋啊、pickleball 的球拍和他的水啊都放在这个篮子里面，特别的方便，放在后车厢一拎就拎出来了。然后你买菜也可以用这种篮子，我们家的那个特别的大，背满东西之后特别的重，然后这种中等的特别的方便，非常的环保，特别的方便，而且它不是特别的重，这个呢非常的推荐哈。这个小篮子，这个是我们夏天背的包，我只是觉得说，哎，它真的挺好看的，我想看一下它的质量怎么样，结果到了之后，哎，发现它的质量还挺好的，就是它这种白色的 handle， 然后它是这种草的这种小包包，因为夏天我们会戴草帽，也会系这种白色的皮带啊或者什么，这种呢就看起来非常的清凉，可以这样拎也可以斜挎着背，那这个包呢非常的赞。接下来这几个包呢也都非常的赞，我首先说这一个包哈，这个包呢我自己其实有一个非常非常类似的，比如说你出去玩啊或者什么，这种斜挎的这种包，肩带够宽，然后呢它斜挎起来是这个样子的，你可以斜挎也可以单肩，因为它后面这两个地方都有扣，就这个地方有个扣，这个地方有个扣，非常的方便。然后它有很多个口袋，比如说这个地方可以装你的卡呀，因为我自己做包啊鞋子这方面的 buyer 很多年了，就是说它这些扣件啊用的这些东西以及它的这些材料，它整个做的这个细节在美国这个市场上定价应该是从$50到$80这么一个区间，但是它在 Timo 上的价格非常的好。比较有意思，它这里有个密码锁，我们都会说这种密码锁是防君子不防小人，但
但是有的时候你可能真的是需要这种密码锁，这里还有一个充电的一个充电口，所以它这里面呢还有可以充电。现在国内很设计的很多包它都有这种 USB 的这种充电口，里面一个 USB， 外面一个 USB。 好，那这个包男生女生都能用，非常的简单也非常的方便，这个包非常的推荐。那接下来还有这个包，这个包我觉得是一个叫 tote bag， 就是这样子的，看起来还蛮时尚的，黑色白色我都定了。我可能真的需要这种特别简单的这种包，它里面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 flap， 就是一个 compartment， 你可以把自己的书啊或者是小一点的电脑这里都可以装得下，然后你的手机可以装到这两个口袋里面，或者一些笔啊或什么都可以装进去。然后它上面这里呢还有一个，就是还有一个拉链吧，然后还有一个长袋子，东西特别的多，特别重的话你可以背在肩膀上这样子，不然的话平时你这样拎着也挺好的，很结实，做的非常的结实。那这个呢我在想说给我儿子一个，我女儿一个，让他们夏天去背书，把书啊还有他们需要的一些东西都放在这种布包里面去，男生女生都能用，这个包非常的赞哈。包呢是一个折叠包，Longchamp 的样子哈。我订这个包的时候我当时就在想说我真的很好奇，我把它订过来看一下，看它到底怎么样。哎，订过来之后发现它这个质量还蛮好的，它这个双层，应该是双层布料的吧，双层布料的，然后它里面呢也是有这种小兜。像这种包呢结实好用，出门很方便，平时拎点小东西手抓起来出门就可以走了，不用想太多。这个包这个价格我觉得非常的划算哈。接下来还有一个东西我忘了跟大家说，这个有点杂七杂八的，这是什么东西呢？这是你挂在那个洗水池子旁边，比如说你洗完手啊，你让孩子把手擦一擦，擦干净这样子的，尤其是给小孩子啊，小孩子有的时候他洗完手之后他看不到毛巾，他就不擦手就直接跑了，小孩子看到了手这样擦一擦，沾一沾水擦干了就好了。还有一个东西我一直坐在这儿哈，我当时订的时候呢我订了一个粉红色，但是我觉得它可能是粉红色没有了，所以他给我这个东西，小孩子小女孩的房间或者他的洗手间啊出来或者他的那个马桶那里垫一个啊什么的，他会觉得特别的开心的。这种东西它又比较小，然后比较 accent， 它的质量也挺好的，就有点像我们在 home goods 买的那种十几块钱的那种小的 rug。 所以说你们家孩子如果需要的话，或者说你自己也需要的话，它不是真毛的，它就是一般的那种假的那种毛的。我现在有四个，我真的很想要粉红色，两个女儿都很喜欢粉红色，所以我在想要不要把粉红色的订过来，这个颜色也很漂亮哈。好了，我们今天的 Timo 开箱就到这里，我会把所有产品的链接和折扣码都放在视频下面的说明框里给感兴趣的朋友们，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很快下次见，拜拜。